哎，好巧啊！您这是刚下班吗？啊，辛苦啊，这么晚。我们打烊了。啊，您怎么不早点说呀？哎，您是不舒服吗？头痛啊？哎，也难怪，加班吗？让我想一想啊。好吧，给您做个放松，我们再打烊。没什么，谁让您是 VIP 呢？当然呀，我们也是朋友啊。进来吧，来躺这里吧，给您做个头部护理。他耳朵清洁、头部按摩、按摩球和耳烛体验。等我准备一下啊。先给您进行初步的放松。晚上了，我们用薰衣草精油，有助于您的睡眠啊。这是我们的新产品，点在您的额头、鼻底、脸颊和下巴。然后把它涂匀，让它慢慢吸收。然后按摩一下。现在我把我的手搓热。然后贴在太阳穴上。你会感到很温暖，很放松，把脑袋放空。
九霄云外。接下来呢，帮您清洁一下耳朵。看你耳朵挺干净的，平时你也有自己在清理耳朵是吧？别弄伤自己，小心一点。让我们换一边。好，我不叫您，我叫你，不然咱们两个应该差不多大。我们两边一起啊。现在我们换小棉签儿，再清洁一下。
耳朵清洁完毕了，现在我们开始头部按摩。先帮你按压一下头部。咱们认识也有半年多了，您对我们这里的服务还满意吗？叫您叫习惯了，忽然不好改口了。对，我们就是小小的一家店，有想过开分店，但我们老板还有别的业务，他忙不过来，是想把分店交给我管理呢。我也没想到，老板还是很信任我的。对呀，先生，你是这儿的回头客了，常来支持我呀。可能是一种缘分吧。这里一直会有一盏灯，是为你亮着的。现在帮您抓抓头皮啊。很舒服是吗？对，其实这也是刮痧的一种。我们多抓一会儿。
小了吗？那我再力度大一点。现在呢，用放松球帮你按摩一下耳蜗。这个放松球非常舒服的，我个人都很喜欢。你试试啊。
放松球按摩结束，最后是耳烛体验。这个是全新的项目，今天呢就送你免费体验一次。先生是常客嘛，又是 VIP， 我送你的。这个不需要经过老板同意啊，送这个还不够啊？还想让我送点什么？够贪心的您。说吧，还想要点啥？只要在我能力范围之内的。您说啊。不说了，正好我省钱了。好了，别动啊，因为这个需要点火的。对，它就是有这种沙沙的声音，然后呢，还有一点香味儿。我们换一只耳朵啊。
别紧张，没事的，我护着您呢。我们都是专业的，会用这个东西，不会烧到您的，放松一点。OK 啦，项目都做完了，您还满意吗？下次有新项目啊，第一个通知您，请您来体验。现在我们要正式打烊啦。好呀，那你等我收拾一下啊。走吧。我前面右转，坐地铁。你呢？啊，不用不用，不用你送我，我挺近的，3站地就到了。好，那我们改天再见喽。早点休息啊，拜拜。